立志寻找最强的内容，用最强的话来告诉最强的你。姐妹，强强强！嗨，大家好，我是 Megan， 我是 Amber， 阿罗哈。前2周我们不是一直在讨论打工的事情吗？对，结果就有听友就是写那个在 Instagram 上就是传讯息给我们，说我们的那个内容有很多需要勘误的地方。哈？怎么回事？因为他是打工专业人士，所以呢他就跟我们分享了一些他打工的小故事，然后还有就是他的经验这样子。因为我们那时候一直说我们写了一个那个履历表，就 Seven 卖的那个35块的履历表一包那样子的嘛。一生一次的消费吗？你知道 Seven 有些东西我都很想要知道那些销量到底多少，就是全 Seven 里面卖最差的产品是什么，我真的很有兴趣。我觉得就是那个履历表。我以为是尺。文具那边是不是？对啊，没有，我觉得尺可能还是会有人买，例如说学生突然就是没带，因为尺你就是无尺的时候就会去买尺。讲了一个双关的笑话是怎样？因为我刚突然在想，我们不是常常会去 Seven 买红包吗？对，超长的。一群人要喝喜酒前，就会派一个人去 Seven 买红包，然后把红包袋发给就是没有红包袋的人。那个履历表，履历表就是集体被炒，是不是？团购才没有这种活动。没有这种活动，是就买一包，然后就是只用1张这样子。好，回到那个履历表的正题，因为我们有个就是跟我们蛮常聊天的听友啊，他其实是一个那个手摇店的老板。然后他就说其实现在还是一模一样，大家还是都会用这种履历。除非是从104。然后他说面试基本上只会问你精力跟时间，就像你讲的一样，因为他们超缺人，所以只要时间 OK， 讲话看起来不会怪怪的就可以了。这样子啊。对，然后他说就是很长，就是做1-2天以后再刷掉，或是说有些人他可能做1-2天以后就觉得自己不适合，就是根本就传个 LINE 就没来，或是根本就直接 no show 这样子。是哦。所以我觉得这样其实餐饮业的老板也蛮辛苦的，因为他就要常常接收一些就是可能就是没有忠诚度的员工，就是一次性的员工。对，他们应该心很累。好啦，那进入我们这个礼拜的正题。结果我们这礼拜要讲跟吃相关的。没错，而且这个礼拜讲这个题目我觉得对我非常的不利。为什么？因为我现在正在隔离啊，然后你现在讲的我们今天讲的所有食物，我觉得我外面的士林夜市都有卖。这样不是很好吗？我一个都吃不到。你可以叫那个 Uber Eats 啊。可是我没有看呢，Uber Eats 上面好像蛮难直接叫到小吃的。是哦。就除非那个小吃比较新潮，就是假设我要叫那个什么水煎包，士林水煎包，它好像没有，就是阿姨没有用这种东西。OK， 好啦，你如果真的很想吃的话，我这个山区同胞，你现在就送来。我看我们讲到哪一个你就超想吃，我们就终止录音，我就送去。好，我们等一下影片录的时候，我再跟你说哪些是我觉得我想要吃的，你再好好把它记起来好吗？OK， 好，我们今天呢主题是 IDC 龙虎榜榜10大台式假异国美食。非常好。为什么我会做这题呢？其实是因为我上个礼拜去吃了有一个餐厅是加州卷餐厅。加州卷也可以开餐厅？可以啊，你干嘛瞧不起加州卷？不是，等一下，我们先 align 一下，加州卷是那个寿司对不对？对啊，吃一次就觉得说这个东西真的很好吃。有吗？有啊。那你讲一下它有什么口味？就是因为在我印象里它就是寿司加酪梨是它的招牌，然后我不知道它的变化型会是什么。例如说加一只炸虾。
炸虾是不是？这个有看我们那个过年康店感应的人才知道的梗，炸虾好。哎，你说那个炸虾那个是叫 spider roll 对不对？好像就是软壳蟹。对对对啊，所以你不知道加州卷有很多种口味哦？我不知道因为我其实没有办法分辨哪些是寿司本来就有的，然后哪些不是。哦，好，所以日本人有几种寿司：铁火卷，然后花寿司，然后豆皮寿司。只要跳脱出这些，都不是正统的。但我觉得阿婆寿司也很好吃。哦，所以你就是喜欢吃台式口味的啊？哎，对，就像我第一次去日本的时候，然后吃到日本章鱼烧，口感跟记忆里的章鱼烧应该有的样子不大一样，我就想说，还我章鱼烧来。我没有吃过日本的章鱼烧，可是我知道你内心想的是那个日船，对不对？就是蓝色的那个摊子。对，好啦，那进入我们这个礼拜的正题10大台式假异国美食，第10名可丽饼。我超喜欢吃可丽饼的耶。你说的可丽饼是那种台式可丽饼还是法式可丽饼？其实我都很爱，但我小时候最爱的是台式的，就是会被折成一个锥形的样子，就是脆的。对对对，小学的时候在回家的路上会有小摊贩，我几乎1个礼拜都会吃一次。然后一直到大学的时候，我不是有在一个法国茶的茶馆打工吗？对，茶馆里面也有餐点，然后餐点就是可丽饼，然后那时候就很嗨，因为我进去的时候，我就发现吧台里面有一个圆形的铁盘，我就是看到那个，我想说哇，那我可以自己来做可丽饼。结果呢，真正开始上班之后，才发现法式的可丽饼跟台式的完全不一样。法式的可丽饼是湿湿薄薄，像蛋皮一样，对，而且是软的。然后甜的就是面粉跟蛋嘛，就是正常的。然后如果咸的话，它是用那个荞麦粉和成的，吃起来口感都是软的。然后我刚开始就吓到，我就想说，怎么这样子？是不是没有用好？结果就才发现，其实只有台湾的可丽饼是脆的。然后正统的法式可丽饼的话，它其实是软的。台湾的那个可丽饼的那个面浆啊，基本上它是很多东西都是用那个组成的，例如说鸡蛋糕、是吗？车轮饼，是不是都是同样的东西？难怪这几个东西都这么好吃，是不是感觉那个外面都是一样的啊？鲷鱼烧好像是耶，他们也至少颜色都一样啊。而且我觉得这个面糊的强大之处就是它明明是有点甜甜的嘛，但是它的内馅包的是甜的或是咸的，都不会觉得很奇怪。我不同意耶，因为我很讨厌吃咸的可丽饼。我觉得这看人啦，这个那个我不喜欢甜甜咸咸的东西，这很看口味吧。因为假如说我在茶馆里面拿咸的可丽饼的面糊来把它做成甜的，那它完全就是不能食用。屁嘞！真的，因为很难吃啊。你想想看，那个荞麦的面糊，然后在上面加蜂蜜跟鲜奶油，成何体统？没有，我觉得这真的是看个人，这真的是就像那个不是大饼里面有时候会包肉燥吗？或是肉松？我个人也是无法接受。什么大饼就是要包那个肉霸捣塞啊？就是甜甜咸咸，好好吃哦，无法接受。好吧，那你这次可能是看个人。不要这样，你这样香菜都有人无法接受，更何况是这种不是原生食物的东西。也是。第9名假异国美食就是营养三明治，我从来没吃过。在做今天这一集节目之前，我根本连听都没听过这个东西。你没听过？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这种在夜市里会有啊。那你听过沙拉船吗？应该是说，你如果讲沙拉船，我不会觉得说这是一个很奇怪的词，可是我会说我从来没讲过这个东西，我的脑中也不曾出现过这个名词。所以讲沙拉船，你连接不起来。我连接不起来，我不知道是什么。真的假的？然后你讲营养三明治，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讲什么你才会知道？
都不会知道。就是你讲营养三明治，我想说 OK fine， 所以是谁的比较营养？就是是怎样的才可以叫营养三明治？完全误解。完全误解啊！我是完全对这个东西是没概念的，直到我就是做了这一集，然后我去查了，我才知道说哦，原来有一个东西就叫做营养三明治。哦，真的哦？对啊，我觉得一定很多人跟我一样，所以我要先科普一下什么是营养三明治，以免大家就是用听的听不懂。营养三明治它基本上就是有点像我用我自己外行人的来形容啦，因为我原本不认识嘛，是。它有点像你拿那个大亨堡的面包去炸，然后炸完了以后，里面加美乃滋啊、黄瓜、番茄、火腿、卤蛋这样子的一个算什么三明治？没错，就是这样子的搭配最营养。对，但是它其实不是拿大亨堡的面包去炸，它是直接拿一个圆形的面包炸完以后再切开，所以有一点点不一样，而且 size 也比较小。我从来不曾看过，也不曾吃过。然后我看到它的那个内容物以后，我觉得超怪异。我想说，卤蛋？对，卤蛋，我真的黑人问号哎。那你知道我在查的时候，我发觉它的初始版本啊，不是加这些东西，它现在是卤蛋火腿，就是番茄嘛，应该只有卤蛋听起来比较中式啦。其他的都基本上还是西式的，但它的初始版本非常中式，它是加香肠跟猪肝。哈，这个一开始是从基隆夜市的一个台南人创的，然后因为这位台南的邱老板，他以前就是卖香肠为业的，所以他搬到基隆了以后，他也是一直做一些就是小摊贩啦，可能用他原本就有的材料、熟悉的材料来做。哦，但我没吃过这种口味的哎。你说加香肠跟猪肝吗？我觉得现在不会有人买因为大家对于那个 A 该搭配 B 该搭配 C 这种已经有一种成套的概念存在了。哦，可是突然有个新的，大家会想说，这是什么？没错，可是讲到这个啊，你知道那个花生酱汉堡吗？你说里面只有涂花生酱吗？不是，花生酱牛肉汉堡。哦，我知道啊。等一下，你说里面只有涂花生酱是去你去早餐店的时候，你跟他说我要厚片，然后但是我要用汉堡，老板应该会很生气。说到这个，我那天终于去吃早餐店的草莓蛋了，好吃吗？我就觉得没有蛋的味道啊。OK， 整个里面都是草莓的味道。然后在点的时候，我就自己在内心觉得说，老板一定会觉得奇怪，然后旁边的人一定会看我，想说我在点什么食物。而且我还很委婉的说，我就说，老板，我要一个烤草莓吐司加蛋，就是讲很清楚，很怕他误解。他在煎台，然后他听到头也不抬，然后他就跟后面的人说草莓蛋一个，然后旁边的路人也没看我，然后我想说 OK， 那这真的好像蛮多人点的。就跟你说这个很普通的东西啊，你还那边，但不好吃呢，大家怎么这样？但是它也没有难以下咽吧，就你可能不喜欢那个味道而已。对，就是觉得蛋好像没有发挥它的这个作用啊，那你就应该跟老板讲说，老板，我一个草莓蛋分开放啊。什么？去哪里？什么意思？没有，叫他就是草莓吐司加一颗煎蛋。然后呢，我要分开吃吗？对啊。他就说：“那你就不要一起点。”老板要草莓吐司加蛋分开，老板应该会很生气。我回到花生酱汉堡，你有吃过花生酱牛肉汉堡吧？好吃啊，赞，好吃，对，我也觉得很好吃，很常见嘛，对不对？对啊。那你知道这是哪里来的吗？不是美国仔的吗？我跟你讲，台湾人发明的。什么？真的假的？太神奇啦！对啊 ，My God， 真的，因为美国就没有这个东西。台湾人真的是美食天才耶！真的超好笑的。我那天也是看莫彩希的 YouTube， 然后才发觉美国根本就没有这个东西。哇塞，有趣了吧？我不知道我一直觉得这个花生酱汉堡是
美国仔的肥胖食物，没想到是台湾。对，台湾人真的是小天才。好，那我回到刚那个营养三明治，营养三明治有个让我觉得很惊讶的地方，就是它凭什么可以叫营养三明治？就它哪里营养？结果没想到这个营养这个2个字是有考究的。就是大概在60年代的时候啊，其实那时候因为美国要销很多面粉到台湾，然后就是要取代就是台湾人就是吃米食的这种文化，所以那时候有一个面卖食品的委员会就会大力的行销面粉，然后强调面粉有多营养，然后就有一段那个报纸上的文字，他是这样写的哦，他就说面粉的营养比白米的多，所以吃面粉的国民体格会比吃白米的好啦，你是在念绕口令是不是？是绕口令，前山有个推腿粗，后山有个推粗腿，两人上山来比腿，不知道推腿粗的腿粗还是推粗腿的腿粗。不准突然还真的给我讲完一个绕口令，什么那么很难念啊？到底是白米比较营养还是面粉比较营养？他就是说吃面粉的好难。你是要逼死我？他就说吃面粉的国民体格会比吃米的人好，然后他就说你就想想看啊，西方人都吃面包，东方人吃米，是不是西方人比较大强壮？所以可以证明吃面粉吃面包的人比较厉害。什么这个人懂不懂研究啊？真错哎！所以他们就说吃面比较营养，所以你看那些昂猫都长得这么大只。所以这是营养的来源吗？对，我跟你说，我刚刚是用白话翻译，我如果念原文就真的是像绕口令那样子，真的。但刚刚已经够绕口令了，超级绕口令。反正一言以蔽之，他们说白人长得那么高，所以他们吃面包，所以就是开始推行面包很健康，所以才会变成营养三明治，因为这个是面包做的。哦，好，第8名假的异国食物玉米浓汤。我不懂为什么是假的他这边说的玉米浓汤啊，其实我们台湾人在脑海里会有2种不同的玉米浓汤，一种就是麦当劳那种嘛，就是黄黄的，或者是像那个 Costco 的玉米浓汤，但另外一种就是像早餐店或是在一些锅贴水饺店会看到的玉米浓汤啊。这2个有什么不一样？它是里面会有很明显的蛋花，然后还会有的会有3色豆，然后你看起来它比较透明啦。是因为它的做法不一样，它是最后要起锅的时候加太白粉勾芡这样。正统的玉米浓汤的话，其实是面粉去炒一炒，然后加水，就会有浓汤的感觉这样。对，虽然刚刚讲说麦当劳的玉米浓汤是比较像是正常的西式的玉米浓汤，可是全世界的麦当劳里面只有台湾有卖玉米浓汤。全世界有到全世界哦？就是其他的顶多就是那种蘑菇浓汤啊。哦，对，因为我觉得浓汤很常见。对，但玉米浓汤是只有台湾才有。哦，因为我都把所有浓汤想成同一类，我不会去想它到底是什么口味的。哦，而且因为麦当劳是第一个进来台湾的素食店嘛，对。那他进来之后，他的餐点里面有玉米浓汤，就后来就演变成，素食店里面也都会有玉米浓汤，然后都觉得习以为常这样。因为我本身也超爱喝玉米浓汤的，但我有时候去水饺店啊，然后喝到那种玉米浓汤有3色豆的，我都超生气的。那你脑中想的是想要喝怎样的玉米浓汤？就其实2个我都超爱的，但只要有3色豆我都不行。为什么？3色豆就很难吃啊。那你没有办法住英国因为英国的每一餐都有水煮3色豆，而且是就是无味的。可是英国的3色豆跟台湾那3色豆是一样难吃吗？一样难吃啊，有过之而无不及。真的假的？对啊。好可怜哦。
因为最主要我最讨厌的是那个青豆。我告诉你，那是英国人的主食之一耶，它确实是挑食名单比较常见的一个啦。好，再来第7名，古早味三明治。我觉得没有人会认为这是异国的食物吧？没有对啊，而且我觉得我们好常讲三明治。对，我刚想说，怎么又是三明治？你在挑这个主题的时候，你都没有发现我们每次在讲三明治吗？而且他那个文章都写英国贵族发明的三明治，我想说啊，怎么又是三明治啊？很常讲不是，它只是其中一名而已啊。三明治，然后美而美，然后早餐店，到底要讲多久啊？以三明治为主的一个频道，频道代表食物三明治，拜托不要，因为我们太常讲三明治了，所以三明治这边我要简短带过。我只想跟大家分享一个，这次我查到的冷知识，就是古早味三明治，大家就会想到那个洪瑞珍嘛，对不对？对。那你知道洪瑞珍不是一个人吗？什么意思？不然是什么？不是，是一个三明治。不是，是洪瑞珍本身没有这个人，这是个虚名。哦，真的哦？就他们是姓洪没有错，可是根本没有洪瑞珍这个人，他们只是觉得瑞珍这个名字听起来就是很吉祥，很吉祥。甚至跟三明治没有关系吗？对，他就所以取名就是洪瑞珍。OK， 是艺名来着，但这个名字很 local 他们可能真的是有算过。他其实取名叫洪瑞祥，我们现在听起来也还是会一样正常吧，因为他已经很红了。对啊，他如果取洪金宝，我们也会觉得很正常。那你有觉得孙东宝牛排很正常吗？有啊，很正常。你也觉得很正常？不然你觉得不正常是不是？我觉得好难记哦。很难记吗？但孙东宝是真正的人一个人是不是？对啊，不是，因为就是用他的名字来当牛排馆的名字，我觉得没有到很好记。那难道只有牛某网可以记起来吗？因为牛某网真的很好记啊，而且我很喜欢吃牛某网。那还有一个排骨饭的店，也是一个人名，那个才难记嘞。哦，我知道，梁什么的，梁佑祥是电影影评，梁什么汉的，我知道你在说那个，真的很难呢，很难，对不对？那个才难呢。好，我 Google 到了，但我不讲，就是让听友自己想不想得起来梁什么排骨。对，大家想知道就来私讯我们啊。我觉得所有用食物做名字的，真的都很难。什么叫用食物做名字？不是用名字做餐厅。你今天一直绕口令对，用名字做餐厅也都很难。Oh my god， 我隔离到要疯了，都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你刚刚讲到孙东宝嘛，其实第6名呢，假的异国美食就是牛排。那他这边说到的牛排，就是像孙东宝这种，就是我家牛排啦。对，这种形式的牛排其实是台湾人发明的。那发明的这个人呢，就是孙东宝。啊，真的假的？真的啊。哈，那我们刚才就一直取笑孙东宝，我们有一直取笑吗？那孙东宝好吃吗？因为我没有吃过孙东宝。我觉得应该就跟那些大块牛排牛某王差不多吧。因为牛某王很好吃哦，你不要抨击我的爱店哦。我没有抨击呀。而且我去吃这种台式牛排，我最喜欢的就是点酥皮浓汤。对，上次你也有点，上次我们明明就录音来不及，你还给我点一个酥皮浓汤，我真的很怕你烫到喉咙那你有发现全台湾的台式牛排的酥皮浓汤的碗都会有2个狮子头吗？就是那个钟，是不是白色的钟？对对对，好像只要去到没有用那个钟装的，你就会觉得这个酥皮浓汤好像怪怪的，感觉就是一个约定俗成的东西。对，但我查了都有发现啦，就是有一些在牛排馆打工的人就说，其实这个浓汤的碗超级难洗的，因为它不是2侧有狮子的头吗？对，然后里面就是它要从里面洗的话，其实它有一个小小的凹槽。
蛮多人会把它倒进去喝的嘛，所以就很容易卡东西在里面。但是因为这个汤碗洗完之后，然后它下一次再被送上桌的时候，它也又裹着一层酥皮，所以你也很难去检查这个碗干不干净。你的意思是说，你在吃酥皮的时候，可能有吃到更多层咯？就是可能是从前天的我们吃老酥皮，老酥皮老卤的部分，难怪每次都觉得这么香，好酥哦！这个我看到这个时候想说啊，对耶，好恶心哦。可我可能下次吃台式牛排，我还是会忘记猛点一波酥皮浓汤，太好吃了，好可怕哦。可是你知道，讲到这种台式牛排馆，我最喜欢的东西是有一种大蒜面包。我超讨厌大蒜的。哦，对了，那是因为你讨厌大蒜本人啦。你说的是他们会放在那个装汤的旁边的那种吗？对对对对对对，我超喜欢吃那大蒜面包的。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也是不能或缺的、不可或缺的，就是那个牛排酱。哦，像我都会吃综合的，就是蘑菇加黑胡椒嘛。它的味道已经很重了啊，你还要再加？哦，因为我完全不会加那个牛排酱，我就只加那个 A1。哦，是哦。那你有发现台式牛排的蘑菇酱跟黑胡椒酱就是早餐店铁板面的？有啊，因为它那个牛排上面的面其实就是铁板面的面呢、就是一套一套的，不是吗？大家这样很懂用欸，早餐也可以吃，中餐也可以吃，晚餐也可以吃，都吃一样的食物就可以了。早餐吃牛排有点太多了吧？早餐吃铁板面啦。所以如果是那个牛排，扣除牛的本身，其他的东西，包括我们刚刚讲浓汤、红茶，都可以到早餐店买到。真的耶！那搞不好，其实孙东宝是吃早餐，然后吃一吃就觉得说啊，中餐也想吃早餐，但是太饿了，再加一块牛排，就这样诞生了这个台式牛排。那你知道我人生啊第一次请全家人吃饭，就是请台式牛排吗？你为什么会请全家人吃饭？就是呢，因为我小时候是一个很喜欢存钱的小朋友，只要有提到说，例如说你再睡过头迟到的话，就要罚多少钱，我就不会迟到。只要把罚钱当作惩罚的，我就会尽量去做到。然后呢，有一次就是暑假作业，如果在8月底之前没有写完的话，我就要请全家人吃贵族牛排。哦，贵族世家。对，一克牛排可能也是几百块而已，但要请全家人吃就会有点贵。然后就很紧张，但是最后还是没有写完，我就要请大家吃。是我第一次吃牛排，我就又紧张，然后又不知道怎么吃。我那时候对面应该是坐我哥哥，然后因为他要拿刀叉嘛，我也不会拿，然后我就看他，然后那时候还左右不分，所以我之后都是一直用左手拿刀子。所以我怎么学拿刀叉跟人生第一次请客都是在这个台式牛排馆里面发生的。哦，听起来这个故事蛮可爱的，有点像那种小品电影的情节，就是人生中第一次吃西餐，其实是在一个台式的西餐馆这样子。哦，哎，对耶，真的耶。好，再来第5名，甜甜圈。甜甜圈真的很好吃哎。你喜欢吃哪种甜甜圈？我都爱。哦，你台式的你也爱是不是？我台式的也很爱，然后那个波提哦，波提我也好爱吃哦。波提是真的很好吃，因为很 Q。真的耶，波提其实也是假的甜甜圈吧？什么叫假的甜甜圈？就是不是正统的啊。那谁是正统的？我以为是，我怎么好像印象中有某一国的甜甜圈是会把它串在一根棍子上，还是你看到的是那个bagel？哦，这也是不无可能哦。还没有撒糖粉的甜甜圈，原来没有撒糖粉的甜甜圈就是 bagel。没有，你知道像这种甜甜圈这种，它其实是油炸面食。对。那其实油炸面食吃起来都差不多，就像我们刚刚讲那个营养三明治，它的那个壳啊，其实也是油炸面食，吃起来是大同小异。例如说甜甜圈跟那个什么双胞胎，对，
你知道现在如果要买到传统的甜甜圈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因为现在很少传统的面包店，都几乎被连锁占满了。可是连锁面包店里其实它并不会去卖甜甜圈这个东西。有一阵子啦，台湾开很多那个牛奶甜甜圈，脆皮鲜奶甜甜圈，对对对，就是很像那个蛋挞店一样，就有一阵子开蛮多的。那你知道，你看我们刚刚讲那种，不管是脆皮鲜奶甜甜圈啊，或是那个路边卖的那种甜甜圈加双胞胎那种，你知道他们的面团啊，大多都不是自己做的什么？这个还有工厂做这个对，就是有工厂专门在批发甜甜圈面团。真的假的？哦，你有没有觉得像路边我们看到那些摊子，其实你只有看到油锅，你没有看到它一个面粉台吧？对耶，没有。对啊，因为他们就直接批那个面团，然后来炸来卖这样子。是哦，我以为会像鸡蛋糕一样。你说自己捣那个面浆是不是？对啊。可是我想面浆的那个技术应该又更简单一点点，甜甜圈应该没有那么简单。对，因为毕竟它是面团可是现在其实要买到台式的甜甜圈，要随时买到，其实没有那么容易耶。你一定要想到哪里有那个摊子，你才买得到。而且我觉得是那种有卖熟食的那种小市场，碰到甜甜圈的几率比较高，其他地方真的很难呢。真的很难，就是你只能吃 Mr. Donut 或是 Krispy Kreme 了。好，假异国美食第4名，蒙古烤肉。我超级讨厌吃蒙古烤肉。真的假的？我觉得蒙古烤肉就是一个无论你选什么料，最后炒出来味道都一样的东西。因为那个酱都差不多啊，而且锅子是同一个啊，锅子同一个。但你没有觉得那些师傅在炒蒙古烤肉的时候，就是很像是小当家吗？噔噔噔噔噔，等一下，他们是在一个超巨大铁盘上，然后一直在那边拿一个超长的筷子在那边拨来拨去啊。对啊。可是我记得我第一次吃蒙古烤肉的时候，我很不想要自己调那些酱料，因为我想要知道就是何谓真正的蒙古烤肉，就是它应该有个配方，就是几比几比几，就是例如说酱油要放多少，糖要放多少，就是我觉得自己调怎么会知道到底什么味道才是好的。直到我知道这个东西根本就不是蒙古来的时候，我就再也不在乎了。就反正它都不是一个假东西啊，我只是拿一堆料给师傅帮我炒一炒而已，拿给我妈炒是一样的道理啊。你是什么态度？对不起，我错了。你刚刚讲，其实我是一直到这一集要做，我才知道蒙古烤肉不是蒙古会有的东西。不是你想就知道，一定不会有啊！蒙古人怎么会有这个东西？还很多菜，超级荒谬。它其实是一个就是在台湾的相声演员发明的，然后他发明蒙古烤肉，其实他是有点借鉴在北京的有一个烤肉烹饪方式是跟蒙古烤肉差不多的，但是他把这个蒙古烤肉的料理的那个铁盘放大，像我们去吃蒙古烤肉的餐厅，一次都有3-4个师傅同时在炒嘛。发明这个东西之后，他本来是要取名为北京烤肉，但是因为那个时候可能不适合，所以他就把它称之为蒙古烤肉。你看，因为政治关系取名那个北京不适合，是不是？对啊，就是怕太敏感，所以他就取一个好像没有什么关系的蒙古烤肉。那现在就是如果有人他要创业，他就不能取新疆烤肉或是西藏烤肉，也是可以啊。我们现在就是社会就是多元社会，你想要怎么样都是可以的哦。OK。可我超喜欢吃蒙古烤肉的耶。哈，你是喜欢那个氛围吧？因为那个味道真的不好啊。味道就是普通的炒菜，这样把它炒一盘。没有，我跟你讲，你想吃蒙古烤肉，你下次就来我家，我就炒给你吃啊。我们先去家乐福买料 ，OK。然后你回到家以后，你就告诉我你想要加几匙酱油跟几匙糖，我保证炒起来一定很难吃。没有啊，蒙古烤肉吸引人的地方就是那个师傅炒完之后，然后就这样咻，这样一拨，然后把它铲到你的那个盘子上啊，你会吗？所以我说你只喜欢那个排场跟那个氛围啊，并不是那个东西真的好吃啊。你知道有谁可以做蒙古烤肉吗？
谁？早餐店，因为它有铁板。早餐店好烦哦，一直在早餐店那边打转。到底会不会我们讲完，然后全部的东西都可以在早餐店做啊？好恐怖哦！刚刚已经孙东宝可以在早餐店做了，现在蒙古烤肉又可以在早餐店做。阴魂不散呢。我跟你讲，我们节目一定要立一个宗旨，一定要邀到真的做过早餐店的人来讲。但我还是我去问那个早餐店阿姨，愿不愿意上节目？愿不愿意上节目？就说因为我们跟早餐店渊源真的是太浓厚了，太常讲。对，我们几乎每3集就会讲到一次早餐店。好恐怖！到底有什么事啊？这是一个早餐魔咒。好啊，快点进入下一名，离开早餐魔咒。假异国美食第3名，薯条。好，我问你，薯条你觉得是谁发明的？薯条哦，美国仔啊。哈，它叫 French fries 凭什么是美国啊？就像蒙古烤肉一样，它就是取一个异地的名字的感觉吧。哦，可是薯条红遍全球，然后取叫 French fries， 你觉得美国人有那么好吗？也是哦。你知道薯条的这个起源地啊，就让比利时跟法国2国都闹上联合国去争论到底谁发明薯条。哦，真的假的？对，所以其实薯条真的就是跟法国是有渊源的。不过当然现在就是美国人吃的很多啦。对啊。不过今天我也不想要跟大家就是深讨论，就是那个薯条就是到底起源是在哪里，因为我们不是那个冷知识小学堂。我只要讲薯条的吃法，台湾到现在已经变成很有自己在地化的味道了。因为像地瓜薯条根本美国人就不会吃啊。但我很讨厌地瓜薯条啦，超讨厌。真假的？有什么好讨厌的？我就不喜欢甜甜咸咸的东西啊。哦，那你可以接受那个真正的薯条撒梅粉吗？不可以，完全无法。哦，那个咸酥鸡那种也都不行。不行，它只能撒胡椒盐。那麦当劳的薯条可以沾番茄酱加糖吗？我跟你说，那天有个听友写信来跟我们说，这个吃法很流行。其实这个吃法我也知道，然后薯条加冰淇淋这个吃法我也听过，就蛋卷冰淇淋。但是我只能说，他们都在玷污薯条这件事情。可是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很喜欢的薯条吃法，就是英国有很有名的炸鱼薯条嘛。对，然后他们的那个薯条其实跟我们现在台湾看到的薯条比较不一样，它是很粗，然后有点湿湿烂烂的。Sorry， 通常都湿湿烂烂啦，但他们不应该是湿湿烂烂，只是通常整包包在一起以后就会湿湿烂烂的。然后呢，他们是加醋，我跟你讲超好吃。真假的？会有湿掉烂掉的，然后还好吃哦。所以你去买那个洋芋片的时候，都会发觉有一个口味叫做 salt and vinegar， 就是醋跟盐的薯条，那就是英国人的口味。那你有在台湾试过吗？哦，台湾很少找到那样子的薯条跟那样子口味的醋，那个醋其实不是我们一般的白醋哦。我真的推大家去吃那个盐味醋味的洋芋片，真的很好吃。我记得是蓝色包装的，类似都有卖。台湾有吗？台湾有啊。哦，真的哦？在那种 Jasons 应该都买得到。我没有注意到有这种口味，非常好吃。假异国美食第2名，汉堡。等一下，这又是早餐店吗？这就是早餐店的汉堡，没有错误。我跟你讲，早餐店真的阴魂不散。好，那我们就不多做解释，就是这个汉堡是怎么样了。但就只有台湾吃得到，就是早餐店汉堡里面的这种汉堡排。哦，没有啦，可是因为早餐店的汉堡是用猪肉碎末做啊。对啊，但会把它这样子，就是像一个肉泥一样，然后还就在煎的时候把它压得很扁的，就只有台湾。这算是一个很神奇的发明哦，我想也是，因为早餐店本身就是台湾的特色。对，所以早餐店里面的所有食物都是台味的餐点。我们这个之前也讲过，早餐店它一开始发明在麦当劳之前，就是为了要
创造台式素食店，所以才会超了这么多就是素食店该有的东西。对，好，我知道有些听友没听过，但是反正就是这样子。我们讲太多次，再讲下去我都要去开早餐店了。好，进入我们的第一名假异国美食，这个是广为人知到不行的一个假异国美食——月亮虾饼。我觉得这个现在应该大家都知道，这是台湾人发明的了吧？对，就是其实你在泰国是不可能吃到这个菜的。对对对，我觉得这也没有什么好赘述的啦。不过除了我们今天讲的这几名之外，有一些东西我觉得台版的跟国外有些很像的，例如说，你知道台式小西点吗？就是那个台版马卡龙。没错，我超喜欢吃那个的耶。我也是，而且那个东西有个特色哦，就是它通常会有白色、粉红色跟巧克力色，对，3种颜色嘛，吃起来味道都一样哦。对，不要怀疑哦，都一样哦，这颜色不一样，老板没有弄错，超级好吃的耶。而且我是从小就会狂吃小西点的人，因为我小时候很不喜欢吃任何东西，但我只要有看小西点，我就会狂吃。小西点现在也好难买，很难买，就只能在那种就是很 local 的那个面包店才有。对，然后我第一次吃到马卡龙的时候，我想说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我超生气的怎么那么甜？然后又口感就跟小西点完全不一样。因为马卡龙它甜到它那个糖会粘在你的牙齿上，对不对？真的超级甜的。完全不是同样的东西。我那个吓到那次的冲击，就有点影响到我之后对马卡龙的印象。可是我觉得，如果法国人来吃小西点，应该也会冲击，就是这什么？就是因为这完全两个完全不同的食物。对，好，我们不要再继续讲食物了，我怕你饿昏倒在防疫旅馆里面。不会。那我这样今天看完以后，我决定我明天就要订孙东宝，因为我刚刚看到士林有一家。我跟你说，如果你叫那个外送的台式牛排的话，他们都会帮你切好哦。真的假的？很赞啊，好想吃哦！饿了，以饿，对不对？超赞！我明天就要点。如果你有点酥皮浓汤的话，他会把酥皮分开放啊。那我知道了，你下次如果避免要吃到就是老酥皮的话，你就跟他说酥皮浓汤你要外带，然后在那边内用吗？对对对，这样就不会一直吃到别人的酥皮，这样很像在那个浪费资源。对，我不敢。好啦，那我们今天节目差不多就这样子啦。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话，记得订阅我们的 Instagram 还有 Facebook 粉丝团，然后可以看到我们最新节目的发布的消息，然后还有我们的一些花絮。是的，赶快来哦！我是 Megan， 我是 Amber， 下周见，拜拜。